在现代足球预测里，想长期赚米，真正能稳赢的，都是靠专业足球预测工具支撑的实战派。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就是一套专为滚球玩家量身打造的预测分析系统，它不搞玄学预测，只凭数据说话，帮你在快节奏的滚球里抓准每一次机会。这套预测工具的底气来自海量赛事数据库，它不只是简单整合比赛结果，还融合了实时指数动态，构建出能实时调整的评估模型。比起只看球队排名、历史战绩的表面分析，它更擅长识别球队当下的真实状态，系统能精准捕捉这种纸面强、实际弱的差异。这恰恰是滚球决策里最关键的判断点。一旦比赛开始，系统的威力才真正显现。它自带毫秒级实时盘口监测功能，让球、大小球、比分、赔率等关键指数的每一次细微跳动都逃不过它的追踪。只要发现异常信号，比如水位突然大幅拉升，盘口毫无征兆的下调，系统会第一时间标记并推送提醒。要知道，这些变动往往是市场提前预判进攻失球的信号，比肉眼观察快得多。就像某场比赛里，一队连续获得角球，控球率飙升，可比分还没变化，盘口却悄悄走低。这时系统会调取历史上的相似场景数据，判断破蛋窗口即将开启，自动触发高概率进球预警，帮你在大球或比分玩法里赶在赔率变动前完成布局。它不保证每场必中，但能让你每一次滚球出手都有数据支撑，不用凭感觉瞎猜。现在足球滚球节奏越来越快，赢的从来不是猜的最多的人，而是反应最快、判断最准的人。而这个足球预测工具就是你场边最可靠的军师，帮你稳稳抓住每一次赚米机会。